先检查完音表有没有电，放到电阻看看。都正常吧？都正常。好，关掉。好，放到包里。我叫胡普尔江阿卜杜希库尔，我从喀什来到哈密上班，现在在哈密市市城市光伏园区一个维修员工，一个月收入6500多，不能着急干活，你先保证你的安全以后再才能作业。这保险拉出来，我检查一下，正常的吧？正常。说明这个保险是正常的。不管是工作还是业余生活，我师傅都是超级棒的。好的。我们也跟你一样，我们刚来电厂，也就是跟上老师傅们，然后都教给我们的技术。以后工作嘛，认真一点，有啥不懂的随时来问。谁出去干活你就跟上，你年轻嘛，多干上几个活也离不了。干活学到其实是最好的，尽力干活才能学到更多的东西。你还年轻呢，路还长呢。